这做起来这么大颗，你妈妈？哎，里面还有葡萄啊？我在增加两了，增加两了。我看他只要我打电话，他多少？好扁哦！我去问看下，你后壁有水果无？有虾仁，还有虾仁。海更，快点啊！进来哦！虾仁、虾卷，快点！对炸喽！你海虹，你要虾仁500，好，虾仁500，我等一下帮你留哦。节奏还没出来。有啊，你妈，你头一天哟，你头一天哟。哎呦，这倒位来了，喂，你验过了？今天320哦。320，这倒位了。好，半小时到 OK。我未哦，我未。你做好玩嘅对啊？係吧，一兩百，是啦，貴啦，但係12塊就包過啲啦，係啊。進來啊，馬吉拉進來。係吧，一個兩包。bien， 我帮你拿了，好不好？来，快点。后面还有，不够是不是？怕不够是不是？后面要多少？等一下，后面怕不够。来，给你，好。海虹，来，要不要？来，这酒有够无？有够无？确定？咱食无你就爱死出来，我跟你讲。来，先给你，来倒一钱。快点，来，给你。哎呀，袂好丢得啊！哎，今天没有布拉鱼，今天因为没有布拉鱼，进来。1000塊。
好听无？这卖1000块一首，20斤才卖3个啊，无人来。我算我你听，你怎么个买？我刚才买那个，这个比较划算。你买500而已啊，这个1000块呢。金秀你好。你煮菜啦，煮菜较紧啦。1000块无啊？没有比较，我说没有比较贵。10条500。我的意思说，我改换，这个挺贵的。难怪一直买。好听在1000块。你较细尾。好啦，较细尾较大尾凊彩啦，较细尾较细尾啦，咱两个再去一点啦。好啦，再来。连炒2斤斤啊，来，一年。哎，这尾完了来500了。现在来500块来，尾完来500块来，500块。好听500。哎，有人来有来，用这你也无尾哦，我来讲我无尾。来，224尾啊，224尾啊，听无了。哦，会发现这真好。也是去个散的款。好伊诶。金秀你好。你啉干嘛呢啦？你也无要请我啉凉的，你搁点样自己讲。我无啉这啦，你请我。啊，不是讲我请你啊，我无办。我无啉迄种的。买几箱来？我拿几箱啊？你无？你别车头前，你门口要3块钱。我这个时间先不留了。来，我们赶快来，潘南早安。来100。来下边啊。来100好来。哎，2包。这两个超贵。你上10点啊？中贵阿米啊！你别个头念个头，你唔讲你讲。讲买乜再叫几老几啦？这赔钱。那个抛丢先不用留，抛丢先，抛丢不用留。我们来炒，等下我。现在不用留哈。走。你讲我是凉，我来炒。对。拍照片啊，连放两船走。来，多谢来。来，自由人士，你讲收啊。OK， 气氛不一样了。OK。开始啊，开始。来，我们坐下来。好，丢雪更有人来无啦？
进来啊！OK， 终于好了。有买啊，有买啊！迄份我算是食，迄份我算是食。进来哦！你有点无要创啊？拍牌呀！你也讲你无要拍牌啊？你也讲你我也当看。来，唱歌啊？唱歌啊！你顶解一个8块山唱1000块，你知无？100块咧，1000块我免看，伊嘛收声。来个这来，500来。小军你好，来200来，200来200块，200好。进来啊！是讲来哦，是讲各位讲无人来，较真实就去参赛。来，各位吃米啊！这一份，来，先倒一钱。来，给你。无啊，你要1包吗？来，黑银1包哦。有鳕鱼吧？有鳕鱼吧？有啊，鳕鱼是吧？进来啊！来，啊这澎湖小姐大人要吃平小哥啊，要问地老啊，啥个？哎呀，等于穿烫免免去来啊，穿短免来，可能少一3倍小时。浪费了1个小时。300块钱了，大人们澎湖小姐店的那个店的嘛，给我。来，澎湖小姐的300来，来300好来。好，帮你拿。来，这1份哦。来300。进来。听进来啊！听进来啊！快点！快点！哎，这1份哦。好，还有鳕鱼哦。进来啊！小姐来哦，给大只300块钱啦。哇，你收济啊啦！来，300好了，大只300块钱，300啊，我看要赔500。3饼尔，进来。3饼尔，进来啊！300。来300块啦。来，1份，好，帮你开。来，这个是哪里？这个哪里？来。OK，可以啊，这可以啊。7
比方说不要再问我了，没有宅配，你问好久了。你来问，我已经跟你讲10次了。这免抬啦吼，免抬，沙腾抬，你搞炒到300块头了，来个下300块。过下来，300尔啦，上过2斤啦，过下来，有人来无？300块。比方说，我看过你，我记得我有跟你讲没有宅配咯，真的，我讲好多次了。我知道，因为你住很远。去一遍，那个学一。进来。进来啊！为什么跟你讲他没有要宅配啊？就是有一次宅配，你们给我退货，他就不爽了。拒收了，你就伤到他的玻璃心了。他做宅配，你竟然拒收。Hello， 对呀、啊，他在做宅配，第一天做宅配就有人拒收，他气死了。他那天下午本来打麻将，为了你们在那边直播呢。来个下来，500块。后面没有，那时候还没有打。你没有看到那天直播，他脸很臭。金慧，你要来这边吗？有啊，有鹅啊，跟虾卷。金慧啦，对啊。那边是板腿木啊，吹成浪绳。过去，没有人玩。虾卷还有吗？OK， 好。金慧还有，我等下帮你留一份鹅啊跟一份虾卷 ，OK。金慧一定要留，金慧很难得在这里，一定要留。过去，金慧是第5市场的客人，他很难得来这里，一定要留。